排骨啊，怎么卖啊？要搭哎。不搭呢？搭就贵一点。多少嘛？搭十九块。不搭十九块，搭嘞？搭一块十七块。怎么样？搭还是不搭？不搭。我觉得搭好一点。不搭，快点。搭上十六块算了。十五块。十一。几个？四个。搭。不搭。搭我好卖，搭你要卖什么？不打算了，不打不打，真的不打。我那个红烧的这个骨头给我没用。这个我给你砍来也可以红烧啊，也是活活的。没有，我要蒸排骨吃。真傻啊，蒸。你怎么这样呢？好卖好卖，我还叫你搭，我还搭不得不卖你点钱，我何必呢？是这个道理吗？你看我又帮你削了四根排骨，还让我还硬要我搭。怎么拿出来？八般武艺。哎，有汤。笑笑毛线笑，笑。有啥好笑的？终于知道什么叫猪老子。你才是猪老子。哦，烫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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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，我的妈呀！掉了个排骨。吃饭，再说。你肯定跑了，你吃吧。吃什么？这个骨头。这真的排骨哎，省得你天天说，除了剩菜就是剩菜。今天的菜满意不？嗯，就是啊。我喜欢吃红烧排骨。你又喜欢吃红烧排骨，吃我的排骨吗？我说我喜欢吃红烧排骨。好吧，但是我也没说。吃完了作家。这个排骨不好吃吗？你尝一下。我也没吃过。一直保持住了领先优势。吃饭，放牛。快点。喵。大耳朵回来了。Hello， 帅哥。你做的啥玩意儿？蒸排骨啊，蒜蓉排骨。蒜蓉排骨，香不香？香，香。你尝一下好不好吃？不用尝。给我一个好评吧。你做的菜都好吃。真的？嗯。那我好不好？不好。我做的菜好吃还不好？菜好吃，难道人就好吗？
我人不好吗？都说好，走走走。请摸着你的良心，知道不？要说良心话，知道不？我不知道良心在哪里。怎么感觉吃出生蚝的味道呀？啊？蒜蓉的味道啊？你这个你这做的可以啊。啊。那是蒜蓉的味道，可以吧？又是不辣，不好吃，不好吃。我还放了一点辣椒哎，没味道。下次要拌点小米椒在里面。不好吃，真的不好吃。是不好吃，骗你，哪有味道？没点味道。嗯。